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 Pig Brother 朱迪。今天我们来看一部国产的 B 级片《貂蝉大战丧尸》。从本片的名字，你就能感受到制作方毫无廉耻的羞耻心和天马行空无下限的想象力。故事还是三国时期的吕布和貂蝉，这一点没毛病。但这个吕布，如果不是这个方天画戟，我真看不出来他哪里像吕布。还有他的坐骑赤兔马，竟然是白色的。这一身白衣和白马，如果把方天画戟换成哭丧棒，我觉得他更像是白无常。和三国的剧情一样，吕布看上了貂蝉，貂蝉的干爹王允就打算用貂蝉来勾引吕布，把吕布请到了家中，让貂蝉跳舞助兴。果然吕布看上了貂蝉，准备迎娶貂蝉。可画面一转，董卓出现了，告诉吕布他要娶个美女。到了洞房花烛夜，吕布发现新娘竟然是貂蝉，进而找到王允理论。王允也趁机鼓动吕布，终于吕布杀掉了董卓。然后吕布和貂蝉就过上了没羞没臊的生活。一天，两人正在喝酒，突然天降杂鱼，吕布抄起方天画戟直接闪现放大招，然后一技能回血，二技能加护盾，终于打死了这些杂鱼。但吕布也受了伤。此时一个打扮的跟地主一样的胖子出现了，原来他竟然是曹操。我敢说这是我见过的最挫的曹操了，还有他说话的方式。归功于貂蝉。原来曹操收买了貂蝉给吕布下毒药，中毒的吕布才知道他的爱竟然都喂了狗。但我想说的是，这么假的血，以为观众是瞎子吗？而吕布竟然只是说了一句，你是想要奉先的命啊。你这死的也太草率了吧。但接下来我终于明白吕布为什么要这么着急的去死，原来这个时候故事才刚刚开始。吕布死后，貂蝉才发现他是真的爱吕布，而他杀死了吕布，难过的他也要抹脖子。只见那匹白色的赤兔马竟然化成了人形，他自称他的名字叫披风，是一个神仙。他先是给了貂蝉一本武功秘籍，没错，就是这本秘籍让貂蝉变成了一个武林高手。然后两个人利用时空穿梭来到了1945年，也就是日本侵华战争时期。大家可以看，日本侵略者真的是闲得发慌，他们竟然把这里的树木都刷上了防虫的白石灰。还有这个演技不如身材，身材不如脸蛋，脸蛋不如发型，发型不如智商的女人。这个女人名字叫惠子，她本是个中国人，却被日本人收养，帮助日本人残害同胞。直到现在她才知道自己是个中国人，所以她要杀掉日本人，为受苦受难的中国人报仇。好样的妹子。但是为什么你们一直在这里转来转去？原来这里竟然是日本臭名昭著的731细菌部队的总部，日军在这里竟然还研究出了打不死的丧尸。我想你肯定会问，这跟剧情有什么关系吗？有。这个时候披风告诉貂蝉，吕布的遗骸就在731总部的大堂内，只要貂蝉把血滴在遗骸上面，吕布就能复活。我的天，这个逻辑真的是让我大开眼界。接着他们施展出了各自的本领，和丧尸打作一团，但丧尸是打不死的。披风又告诉貂蝉，他的血可以杀死丧尸，于是貂蝉把血涂抹在方天画戟上面，终于丧尸都嗝屁了。他们也来到了731总部的大厅，就是这个放置棺材的庙。棺材里面呢，就是吕布的遗骸。杀光了731部队之后，貂蝉滴了一滴血复活了吕布，然后穿越回了三国。披风变出了两具假的尸体，骗过了曹操的耳目。之后吕布和貂蝉归隐山林，而此时披风竟然说自己是月老的童子，然后就返回了天庭，然后电影结束了。本片综合了穿越、武侠、谍战、爱情、科幻、抗日等七大国八大一元素为一体，创作出了世人皆醉而我独醒的中国特色烂片模式。我相信在此片的影响下，还会有更多的烂片出现。哇，想想都有点小激动呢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我是朱迪，我们下期再见。